house 不是富人用来剥削穷人的工具，是躲避剥削的最佳工具。买了 house 才是大聪明，不买 house 才是被人笑到头都不见了。说我这个钢筋水泥，这个平地造起来的 house， 你卖我300万一套，500万一套，你成本就200万，你当年买进就100万，你是不是赚了我的钱？你觉得这个 house 里面不要脸的开发商赚了你1倍的利润，你心里很火，你说这个是有钱人在剥削我。但这个呢是只知其一不知其二，就是发展商卖个 house 给你，他赚了你1/3的钱，但是你手里的纸币如果不想个办法把它换个形式，用掉花掉藏掉转换掉，纸币的洪水一来，不是拿掉你1/3，是拿掉你9/10。那么很多人呢是权衡利弊，东边狼要吃人，西边狼也吃人，相对来说东边狼还剩下一条大腿，吃的还少一点，所以呢他就投奔东边狼。你能不能说东边狼是坏人？不能这么说的，是你权衡利弊以后，西边狼吃得更狠。所以 house 呢是你帮助穷人躲避90%的财富消失不见被人拿走的这个优良工具。真正可怕的是你手里存了一辈子的钱，最后只能买一个大饼。你对美利坚的纸币系统有信心吗？你对全人类的纸币系统有信心吗？欧老师对于这个一张白纸印点油墨印点花纹卖这么多的钱，我是完全没有任何信心。现在美利坚的通胀已经爆掉了美国人说你这个30岁的年轻人有手有脚能干活的，在法拉盛洗盘子10万年薪。美国现在任何一个中年的劳动力有手有脚智商正常的10万年薪，猫阿狗都是这个水平了已经，这个通胀没法看了已经。那10年前没买 house 的那群人现在变穷人了吗？你妈妈10年前不买 house， 她攒了一辈子，攒了40万现金藏在那个泥底下送给你，有用吗？你觉得你很聪明，你不被房产商剥削，你这40万在手里，现在能买什么？反正呢你们要记住你要是拼命的存钱，存钱就是沸羊羊，舔狗舔到最后一无所有，不能做舔狗存钱这个事情是没有前途的。关注新浪微博炒菜有房。